佛山有愛，我嚟接福。佛山有愛，我嚟接福。佛山有愛，我來接福。佛山有愛，我嚟接福。我係佛山澳門聯誼會嘅會長梁華，邀請大家到佛山過大年，走花街、行通濟，年頭旺到年尾。我係佛山鄉親謝安琪，祝大家馬年吉祥，龍馬精神，健康滿分。祝福大家馬年行大運，祝大家馬年如意，馬到成功。祝福大家事業發達，身體健康，家庭幸福。祝大家一馬當先，馬年行大運。祝福大家馬年進馬騰飛，大吉大利。祝福大家馬到功成。祝大家馬年行大運。祝福大家馬年龍馬精神。祝大家財運馬上翻倍，快樂馬上爆棚。祝福大家馬年龍馬精神，挽佢同心。祝福大家馬年行大運，請你到佛山過大年。請你到佛山過大年。邀請大家一齊過嚟佛山過大年。邀請你到佛山過大年，恭喜恭喜！